咳嗽老不好，可能跟它有关，别掉以轻心。如果总是咳嗽不好，千万别错过这个视频。前不久接诊了一位患者，咳嗽有2个多月了，药也吃了不少，咳嗽一直不见好转。借着这个病例，跟大家说一说这种咳嗽到底是怎么回事，是什么原因造成的。实际上，这种咳嗽和呼吸道感染、肺部感染、感冒无关，它是一种特殊类型的咳嗽，其中咳嗽是主要的临床表现，不像支气管哮喘会有明显的喘息、气促等症状，但也有气道高反应性。很多患者都是由于咳嗽持续发生或者反复发作，导致咳嗽一直不好，千言不愈，最终引起咳嗽变异性哮喘。它的病程时间很长，往往超过8周以上，使用止咳化痰消炎的药物，效果也不明显，以刺激性干咳为主，也没有什么异常的变化，或者仅仅表现为是酸性粒细胞偏高。建议可以做一个支气管激发实验，如果结果呈阳性，就可以确诊为咳嗽变异性哮喘。你听明白了吗？希望能帮到大家。我是杨笑华医生，每天分享实用的一些肺部健康知识。